怎么看这个中美布局呢？美国最近哦，常常拿很多这个跟韩国要演习啦，跟日本要演习啦，然后就把什么战机布在哪里啦，啊，把他们的这个飞弹啊放在哪里呀？最近呢，这件事情让解放军真的很不高兴。1月30号，美国的 B-52 轰炸机到日本去进行演练。日本的公告哦，美国两架 B-52H 战略核轰炸机跟日本航空自卫队的战机进行编队，然后在东海日本海进行行动。虽然说有公告，虽然说是演习，但是中国大陆依旧表达了不满。好，然后呢，有一个消息是这样啊，解放军的东部战区资讯就说歼20已经 ready 了，在东海防空识别区数次应对外机。他说的外机是什么？他没有特别明确讲出来。但 B-52 这么靠近，是不是有什么样的意义呢？应对外机就是应对这个 B-52。美国进驻了四架的 B-52到四架到关岛的安德森机场，对，它起来两架，因为这是北方对抗演习，北方对抗演习，美国跟日本每一年都要实施，这北方对抗，对，它是一个这个固定的代号，每一年都要变，这是海空联演，海空联合演习，所以它出动两架 B-52，日本出动了四架的 F-15，以及八架的 F-2 啊，看起来啊就有一点点像美国的那个F-16，你看那个 F-2 啊，它跟那个 F-16相似度80%，就是讲的就是那 F-16的样子，是这个样子。然后这个最重要的是美国的洛克希德马丁公司跟日本的川林重工业做的 F-2，所以它这次你看为什么美国这个出动 B-52，日本有 F-16啊，日本也有 F-35啊，日本也有 F-15啊，为什么他不派这些？他要派 F-2。他用自己的飞机，嗯，你注意看，日本人展现出我在这一方面的我的航空能力，这个时候是我秀的时候，嗯，他这个 F-2的飞机目前只有94架而已啊，其他的都有一部分都已经变成这个拆拼的，都零件做拆拼了，对，就94架可以飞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 B-52的轰炸机的在北方对岸飞到日本海，飞到东海，嗯，那很简单，就是去进行这个，他强调了自由航行，又借演习的之名，然后以自由航行之名在这个地方做活动，这样是不是蛮挑衅的吗？那这样子的话，所以中国大陆他又出来讲话，不能闷不吭声的，他派他的王牌就是歼20，对，歼20出来了，歼20为什么？歼20可以挂，我们知道歼20逆中战机不容易发现，你看这次演习的美国跟日本 B-52没有逆中，嗯，F-2没有逆中，F-15也没有逆中，那中国大陆他就派逆中出来，嗯，他就讲了嘛。你还没看到我就把你打掉了，为什么逆中战机？搞不好还不知道怎么被打掉。对，因为你还没看到我就干，因为我是逆中，你没有逆中就打掉。而且他如果是挂了 PD-15 最远的射程可以打300多公里，哎，嗯，一般来讲保守一点200公里了。我们不要讲这个，因为看高度，你的飞弹的射程是要看高度。如果高度越低，因为空气密度的关系，还阻力相对要大，打的射程会比较近。那越高的话，加上它这飞机本身就具备有动能。所以就打得会比较远，所以大家被人叫大家叫阵，输人不输阵。对，你摆出这个 B-52 轰炸机 ，F-15也摆出来，然后这个 F-2的日本自制的这个模仿 F-16的啦，也摆出来。对，我就派歼20嘛，一定派王牌嘛。为什么中共这次不派歼轰机？对，为什么派歼17？为什么不派苏-27或苏-33栋？因为歼20是王牌啊，一定是王牌。兵无选锋则北。一定要派最厉害的出来，你这个派一个歼17，人家说你派个小的店小二干嘛？一定派王牌出来嘛，王牌出来说你看不到我，而且我们空战很简单，谁先看到谁占上风。对，因为你没必要，一定要先看到，先目获，目标获得之后再打。你目标没有获得，没有目获，你怎么打？你打哪里啊？所以他派歼20，所以我看歼20绝对是中共的王牌。他以后这是在东海哦，我想说以后是在南海。也歼20出来嘛，他在广东的佛山就歼20就进驻了，对，那直接到南海的地方，到我们讲的南沙群岛700公里而已啊，歼20的那个作战半径2000公里，哎，你700公里算什么？嗯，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更常看到歼20，歼20会常常出来，而且他会测试你，你看不到，你到底看到还看不到，变成这个状况。我看微博，他会这个，对，他会这个状况，他会测试你到底看到还看不到，对，他会在咱们做测试，好，你看不到，如果你看到了，是在什么距离看到，什么距离发现，他要去找这一个，因为他在测试，你什么距离发现，好，那我在这个距离之外你是看不到的，
那这个时候他要发射飞弹，发射霹雳幺两或者霹雳幺五好了，我们要讲霹雳两幺，打要讲霹雳幺五，那以后他就知道在什么时机做发射。对，因为这个也在做测试，测试之后啊，也在做战场经营，将来空战的时候要怎么样一击奏效，他也在算，大家彼此都在算，所以这个。所以啊，美日在演习，在演习，中国大陆在练兵，他在摸底。对，那我们这样看这个 B52 已经六十年了，对，打过越战，六十年，但是经过购改，经过性能升级，他现在正在换新的发动机，他要用到2050年，现在才2024嘞，他还用26年呢，对，他现在变，但是他的仪表都数位化了，而且他现在正在换这个发动机，因为他一共有八个发动机，2222。八个发动机，所以解放军这个态度，也就是你也不是我的对手啦。虽然说你派了这个 F2， 还有这个战略轰炸机啊，那我也有王牌歼20，有这种意味嘛？对，大家较劲嘛。对，啊，接大使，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说刚说到的这个军火展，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刚刚讨论了很久哦，从这个韩国的表演飞行队，再讲到了中国的81飞行表演队王牌啊，从中国大陆的新疆呢飞到了沙特，那重点当然就是除了表演之外呢，这一次在沙特的这个航空展，那中国大陆据说呢是这一次在沙特航空展的一大亮点，中国一共有36家国营的军事公司去参加，那包含了比如说像是中国航空技术出口，还有中国长城工业啊，中国船舶工业，都是一些大很非常大的公司。那展出的当然除了飞机之外，战机模型、空空飞弹、远程飞弹啊、反坦克这种，能卖的都拿出来。据说啦，第五代战机 FC31 胡鹰31，就俗称的歼31，今年也成为亮点。其实大家说穿了，大家都在看啦，到底中东哪些国家会买中国大陆的飞机？对，这个防务展事实上是规模最大的哈。中国大陆我看了那个中国大陆的媒体也去现场采访啊，规模中国大陆展场好像占地是第二大的，那规模非常非常的大。除了一些实体去展示之外哈，它没有错，它很多这些比如说这些战车啊或者自走炮，它是用模型取代。那可是很多这种防空飞弹啊，还有这些哈、这些比较射程比较短的飞弹，都是实体在现场展示。然后人非常非那个占地非常的广，项目非常非常的多。有一个报道是这样讲，其实以前我们说在这些展，当然有美国、俄罗斯这个军火大国一定会去，但是在沙特的航空展，中国大陆特别用心。就是说它的规模，然后展示的所有的这个战机也好啊，超越了美国跟俄罗斯。对，因为中国大陆事实上的话，在这个军武界的话，现在是各种的武器哈，不但是这种啊型号非常的完备，然后功能也非常的先进啊，非常有竞争力。我看这个整个中国大陆这个展场哈。这个光在旁协助讲解的这些年轻的这些比如说北方长城啊、北方公司啊，这些也都非常的年轻，而且都在现场跟这些来看展览的这些潜在的客户哈、在当场在介绍中国大陆产品。这个给我感觉好像不只是一个感觉，不是就像一个国际方的，就好像一个国际的商展。对，那大家销售的物品是军火武器而已啊，那所以在这个方面，我觉得中国大陆已经非常成熟了，也就是在国际重要的这些军武的这种哈国防的工业展览方面哈，来推销，然后来销售自己国防的产品化，我觉得中国大陆已经非常成熟了。所以不管是这个哈展出的这些展场的设计，我看啊，还有它这个展品的陈列，然后在现场这个工作人员哈。都非常专业，不过我看了那个影片，我有一个感觉，就是说他们第一线人员非常的年轻，对，没错，还很年轻，而且很专业的感觉。而且中国大陆等于后来居上，后来居上。然后他们这种分区，这个比如说是飞弹的、地对空的，或者说短程的，还有说，然后这个是地对这个舰对空的啊，舰对舰的啊，然后它各方面都有，然后还有这种这个自走炮，然后各种榴弹炮、151榴弹炮，它很多种。有这种哈，有这种车载的，有这种啊固定的都有。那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现在，我觉得是一个全方位的一个怎么讲，
一个工业大国，嗯，那军火工业也是其中之一，对，那已经高度商品化了，在可以卖的武器里面，我觉得它这些都已经高度商品，而且这些部分我觉得在全世界的有关的军武展览里面，中国大陆一向都是非常的积极在推销中国的武器。当然你刚刚提到那个歼31号，这也是逆中的嘛，这是逆中的，所以就是说这个武器当然各方面都在关注了，可是是不是它会变成中国大陆出口项目啊，我觉得它有高度的敏感性啊，没错，那是不是会成为一个商品啊，我觉得还有待观察啊，没错，这个可能要问一下张将军的意见，这样子这么高度先进的武器啊，会不会拿到国际市场来上来销售，这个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因为如果以现实面来说，其实美国的国防武器出口1/5是卖沙烏地阿拉伯，所以中国大陆其实现在在谈的或许只是小量，只是说中国大陆的态度是非常积极的，从刚刚大使讲的，从这第一线的人员介绍还有这个摊位的规模，好，逐渐的希望给沙特不一样的印象。那